大家好，我是勇姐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。我在大宝。今天我们去摘玉米了吗？阿哥今天也回，所以我们一起去摘玉米。是啊，你去摘。玉米熟了，就大家一起吃。不摘就老了，不会吃了。现在刚刚合适吃，再大家吃了。刚才那个太高了。哦吼吼，好毛。那头摘，阿哥在那头。这花越来越漂亮。要选着来摘啊！不用水了，不用水啦。海面摘不用水了。要够老才可以。够了，全吃得了就可以了嘛。全部吃得了，不用水。啊？这嘛？对，用这个按用的，呀，咱一张啊，咱一张打，别的东西那装了，别拿那种东西。開幾集就得咧？啊？開幾集就得咧？先拿個帶出嚟。你未有啊？爸爸好養呢，這個玉米。不養了，皮膚打的都不養。28。夠嗎？二姐拿筐子來裝。就摘幾個來。這都摘了啊！那枸杞子。哪個我可以啊？走了吧？我看狗到没有？好。可以了沒有？糖都可以啊，排面感這個是甜的還是？太不辛苦了啊！不甜的。不用剝啊，不用剝。嘴巴好甜，這個。好有很多。不用剥的，剥不好的。我知道，夠了。反正排面摘嗰個有幾個就可以。排着摘。排着摘就摘。個個都一樣的，反正摘過可以拔。你要打包？对啊，我打包幾個就行了。對啊。就我跟豬妹妹跟你吃。對啊，要還可以拿來做早餐哦，煮兩個。今晚上回去我就把它給煮了，還早餐。荷葉不甜了啊！哎呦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！荷葉不甜。哎呀，這下雨，趕緊跑！夠了沒？要摘夠先，要摘夠先才跑。還要幾個？可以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好，謝謝大伯，夠了，我先跑過去多一點。那拿沒？得。哎，二姐拿了，跑了，二姐跑了。二姐拿跑了。看来的話就是很有大伯辛苦種的玉米，我爸辛苦種的玉米，我們來摘就下雨了。快點啊！下雨了。看來是不給我們摘玉米啊！衣服都濕了。哎呀！
这雨也够大嘞。只摘了几个，下雨，而且先拿玉米就跑了。摘了几个，好大哦！这大雨来了，下雨干燥了，那个时候摘给雨干燥了。再大一点。有吧？是不是不给我们摘玉米？大雨不给我们摘。是年轻人摘老人家的玉米，雷公就响可能。他下雨赶走了走了，他不敢想的。哎，我要在那里了，我不敢讲的。我2、4、6、8得8个，也够吃了哦。够了。哎呀，够你吃了。下雨来了，跑了回来了，摘了。这雨赶回来的，老公他不敢想的，我在那里的感谢。我盖的感谢。哎，不要剥那么干净啊！啊，留一点叶子。来，我也有玉米吃了吧啊！自己种的肯定是多甜一点。要放下面。那我放一点就好了。本来是可以摘多一点的，下雨了摘不了，不给我们吃那么多。这样给下一次。下一次好又回来吃完，又回来。下一次。想吃又回来。不要放那么多叶子，不要放那么多。有就得了，给它碎嘛，有就得了。成碎。把個架子嚟震走一對嘅。也得一锅了，夠吃了，一个人2个的够了。夠吃了。